哦，要从。他妈的！哎呀！还不打的？您已切换路线，慢5分钟，多1公里，途经更新路。哎呦！啊！大樱花，前面了龙眼樱花。哎呦，我的神嘞！唱出了我们节目的年轻，这里正在为您送出的是特别年轻的回家路上2个老人在这主持，我都知道你要说这句话。我没打算说呢。啊，你没打算说呢？啊，好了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两个。会不会爆炸？快走吧！会不会爆炸？这么热啊！喂！哦，两辆车太严重！哦，小心！哦哟，还是和你。哦，吓死了！这么刺激，我回头。让黑暗为我。Matame。这今年还是新的上咋子说？也是那肉的。咋了？忙你妈妈逼！不是他，哎呀！我操！Oh my god！ 转太快了。
都年龄大了，生点病就还恼火得很。哎呦天哪！啊！我的天！我溜，你啦！窝囊瓜。你下面上呀，他大车往前走了。对的。我操！现在还一点出去了。啊？出去，开始。我出了。掉。哟，看这汽车瞅，差点给他俩撞。赶紧给他。俺们鸡的，那肯定是啊。蹲到，给我蹲。我靠！这个人在干嘛？我靠！速度快了，好吓人呐！是吧？哎呀！没事。背菜板上，人家还见过这个路，怎么就在走过？我小心。那是啥？我眼里的女神变。你看，哇！这啥哎？他没感觉吗？我操你妈！我操！我的天！停下来了。